端咳嗽要惹事吗？有2下而已吗？我是苦主哎，我不想下车。醉上的男子火气超大，见保全到场，情绪更激动，疯狂怒呛咳嗽民众。他现在没咳嗽了，没有咳嗽，事情已经结束了啦，我已经到了啦，你不用跟我讲这些了。这个人是怪，怪怎么样怪？怎么样怪？你都不会关心你。其他乘客帮忙缓夹，结果公亲变事主，双方唇枪舌战，谁也不让谁。像就是有你这种，就多了啦，你就给我看多了啦。对，我也少了这一套啦，少了这一套。你吃的也要吃很多了吧？事发在北捷红线往淡水方向，15号下午6点多，车厢内穿衬衫的男子怒控旁边民众不断咳嗽，不止叫来保全和站务员，甚至打电话报警。其他乘客看不下去，上前好言相劝，但男子像是吃了炸药，大声狂呛，爆发激烈口角，全车的人都看傻眼。太过分了，看对方的态度，我是觉得都可以包容的。是小题大做，如果你觉得不能接受的话，你就换一个车厢。事后双方互不追究，自行离开捷运站。只是密闭车厢咳嗽的确让人不舒服，但有话好好讲，真的没必要把气出在别人身上。记者杨宗盛、周嘉文、陈冠宇台北报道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。收到求救讯号，海巡立刻出发。前方一艘帆船船身严重倾斜，船上人影船动，焦急等待救援。船只搁浅，整个倾斜，船上众人只能勉强拉着栏杆。海巡出动救援，将人一个个拉上小艇救出。来，慢慢来，一个一个慢慢到前面。2艘船一共20多人，依序安全脱困，放下心中大石。彰化县仑尾湾渔港，2艘帆船载着来自宜兰学校的学生，正在进行跳岛环台活动，却没想到在进港补给时，因为适逢退潮，其中一艘因此搁浅在航道上，幸好及时救援，否则差点发生严重意外。拜拜哦！环台起航时，兴高采烈和岸上众人挥手，却倒霉遇上搁浅意外。不过，船上众人搭上另一艘帆船接续行程，不轻易放弃。而搁浅的帆船也在涨潮后自行脱困。记者陈胜伟、杨生、陈志茂彰化报道。大批乘客一脸疲态，身上裹着毛毯，有坐有躺。这批台湾旅客有家归不得，直接睡在吉隆坡机场大厅内。星宇航空一架从吉隆坡要飞回台北航班，在当地时间晚上6点5分起飞后，却在航行过程中因为液压系统异常，飞机在空中整整盘旋13圈后原地折返，让机上乘客吓坏。这会蛮紧张的，因为你可以感觉到它一直在原地转。都有跟我们说要全部关机，强制关机。下来的时候其实有一整排的消防车在那边，最坏的打算。乘客纳闷，为何不直接迫降或当场折返，还要在上空盘旋这么多圈，长达将近1个多小时？前机师则表示，要先把机上燃油卸掉，防范落地后会有起火爆炸情况。在最低的燃油状况下，如果你落地产生以上的那些危险的时候，它发生这个爆炸或者是起火燃烧的情况，就会稍微的比如果你有满油的状况来讲会好很多。机师也表示，液压系统出问题，恐怕是飞行途中管路破裂，或是没有足够压力，发生时才会警示，起飞前无法先行预测。星宇航空则回应，航行过程中因为液压系统异常，基于安全考量，航机飞回吉隆坡机场进行机务检查，也立即调派航机接运179位旅客顺利返台。虽然及时发放毛毯跟水安抚旅客，不过机上惊魂跟睡在机场大厅的经验，已经在旅客心里留下深刻阴影。记者林振贵宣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